大家好，我是 Simon， 今天又带大家来看我的 listing 了，这就是身后的巴沙奥 Trail Drive， 这个位置呢是位于奥罗拉的一个老区的 Aurora Highland 的社区里面。现在这个房子呢，它的地上面积呢总共是有5000尺的，而且非常的大气。大家看到这个房子，因为是一个私人定制的房子，它外立面全部是天然的 Indiana Limestone， 跟我们小区房是完全不一样，因为小区房的外面的那个石头呢，基本上他们是那种烧制的，但是这种这是真真正正的这种天然的 limestone， 而且它旁边的这种预制的 precast 的这种砌块呢，真的都是非常宽的 portfolio。然后整个房子呢，现在我们叫价是300万的，现在带大家进去看一下。上个礼拜我的 listing 巴沙号 Via Romano， 那给大家介绍是一个非常现代简洁设计的风格的房子，但今天的巴沙号有点不一样，是它是一个混搭风，既有传统的元素，也有现代的设计。好，那么我们现在先从一楼开始看啊，大家从入户大门看起啊，这是一个定制的大门啊，宽度比平时咱们的门都要宽一点，也会高一点，因为它的一楼是12尺的层高，所以它的门和窗户都是非常大的，包括现在大家看到这个 hallway 啊，但也是非常的宽阔，然后上面有这种吊灯，然后下面呢，我们这种瓷砖呢，也对应上面的吊顶啊。做了这种打的黑色的花边，所以整个hallway走进来以后是非常的大气。我们在一进门的hallway的左边呢，首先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 office， 这个 office 上面也有非常漂亮的吊灯啊，然后上面也做了吊顶 pod light， 然后这边的背景墙刷了不同颜色的油漆，但是整个房子呢，它的主色调还是这种漂亮的浅灰色。从这边来看，它的很多细节，这个门都是定制的，而且是这种实心的，不像咱们这个 builder 给的都是那种空心的门，而且门也是加高了的，加到大概是10尺的高度。沿着 hallway 继续往前走，那在 office 的背后呢，是一个非常漂亮的餐厅啊。这个正餐厅呢，它也是有这种非常漂亮的吊顶啊 ，cove light 啊，加上它所有的灯具都是包含在内啊。它的上面的大家看到这个 crown molding 呢，吊顶呢都是 plaster， 不是那种 MDF 的。然后这边呢有两个非常漂亮的大窗。我们继续往这边走的话，跟大家之前介绍大房子呢，像这种都会有一个备餐区啊，这个备餐区呢，有一个小小的酒柜，上面的吊柜，然后这边呢还有一个这个sink 盆，然后呢再转过来背面呢，就是另外一个 pantry 的 area， 然后大家可以堆放非常多的杂物。穿过备餐区以后，我们来到一个非常漂亮的厨房啊，在这边呢有它的这种高级的电器，都是米勒的品牌啊，微波炉啊，烤箱，还有它的 built-in 的这个冰箱在这个上面。然后我们这边再过来看它的这个炉灶，它是煤气的炉头啊 ，Wolf 的，上面还有金色的 pot filler， 上面呢也是有一个非常漂亮的 hood cover。在这边呢，大家看看平时是不是看惯了这种白色的橱柜，觉得非常的 boring 呢？今天我们给大家看的就是这种浅灰色，而且配上这种金色的拉手啊，搭配的非常的漂亮。然后过来这边呢，还有它的这个 sink 盆是一个 double sink， 上面还有漂亮的吊灯。然后这边呢是一个非常大的中岛啊，可以坐4个人，然后延伸出来，这是上面呢可以直接吃早餐呐、的这个喝个酒啊，都是非常的方便。然后旁边这边还有插座。这边呢是一个非常漂亮的这一个圆形的这个造型的一个早餐区，上面的吊顶都是圆的，还有一个吊灯整个空间呢，这边是后面对着是这个它的露台，一个 deck 也非常好的 size， 我可以给大家展示一下。这个 deck 已经做好了，而且这个尺寸也不错，上面可以放户外的家具啊 ，barbecue 啊。我们整个房子的 lot size 呢是55尺乘127尺的。
刚刚看完 Deck， 现在给大家介绍一个豪华舒适的家庭厅，叫做背后一个煤气的壁炉，加上它旁边的 mantle 呢，是用这种leather finish 的这种石头 granite 包裹的一个非常漂亮的 focal point， 上面大家可以放电视或者放装饰都是非常不错的。再加上这两个对着后院的大窗户，整个空间是非常的明亮。然后我们再转过来以后呢，看这边它是有一个 controlled panel， 大家可以看到在这个里面我们有它的这个整个的保安系统啊，这还有这个 camera 都可以看到这个房子四周的状况，还有包括它的可视门铃啊，这些录像呢，它是可以提供大概是一个礼拜的这种录像的，它整个装置呢是在 basement 的。好，我们再次回到这个门廊这边呢，往上走有一个平台，这边是什么呢？是一个正式的 formal 的客厅这个客厅也是有一个壁炉的，这个是一个电子的 Napoleon 的壁炉，包括壁炉的边上呢，也是我们当时是用这种 bolt matching 的对称对拼的这种leather finish 的这种叫做 granite拼得成，非常的 solid， 这不是这种咱们平时见的有时候用的这种瓷片所包裹的。加上这个空间呢，我们依然是有这种九尺的层高在这个上面，我们下面是它的这个车库，然后上面呢也是built-in了这种音箱。整个房子呢，它是分了四个区的，分别是餐厅、家庭厅、厨房以及今天的客厅，大家都可以分区控制，在这里欣赏自己喜欢的音乐。我们在客厅的旁边呢，还有一个非常漂亮的这个 powder room， 黑色的拼花的瓷片设计很特别的一个 vanity 的柜子，然后背后这边呢是它的一个 walk-in closet。